如果有看好莱坞的电影，史密斯对史密斯，也就是史密斯夫妇两个人都是在对方不知情的情况之下在当间谍，结果有一天戳破之后呢，就在家里面大闹一场。那夫妻要偷拍是非常容易拍到外人没有办法看到的那一面。今天有六位勇敢的明星，他们是三对夫妻互相偷拍，欢迎六位，你们好。偷拍这件事情是现在很容易，只要拿出手机来录就好了。对。可是请问你们夫妇是谁先下手拍对方？其实我更不用偷拍，因为我就把他平常的一些那个生活作息习惯，就是用手机只要放那边就可以了。现在录影真的很方便的。所以你谁先下手啊？他令你不满，应该是他先的吧？所以就是说百容令你不满的事情，随处都可以拍到。他最令我不满就是我用他最不满的东西来见证他自己。那他有在乎吗？手机啊，就是他被拍的时候，他有在乎吗？他应该不太清楚我在拍他。你应该没有意识到你被拍吧？我没有意识到我被拍，而且我觉得这很正常。为什么要偷拍我用手机什么之类的？因为一个人如果一天二十四小时完全都跟手机浸泡在一起，谁不是？没有啊，我就不是啊。你说他的眼神没有抬起来看过四周吗？早上起来，你看到你枕边人，他就一直在看手机。哦，你讲的一件最失礼的事，我要问另外两对夫妇，是就是他们有家族聚会的时候，跟亲戚们在一起，有长辈在哦。对。你觉得媳妇可以自己在那边低着头滑手机？当然不行，一直玩。我没有那个种。你知道他滑手机滑到长辈的女生开口问说，上面到底有什么值得？这样可以吗？当然不行啊！对啊，这个我觉得光是你滑两下，丈夫应该就在桌子底下踢你，就可是因为他不是故意，他就是他已经哎，在讲我吗？我还在想说，哎，你们谁是这样啊？就是你啊，也不是我那天其实也被讲的蛮那个一头雾水的，因为突然那个等于是我们的阿姨啦。他就讲的时候，他就说你们这样会不会对长辈不是很有礼貌？因为你们他开口讲这句话，对啊，他说因为平常很少回家，那回到家以后应该跟父母亲多聊聊天，可是怎么看到你们年轻人现在都一直低头在打手机，尤其是你洪百荣这样子，还讲洪百荣就是百荣啦，但是他的意思就是尤其就是你这样，然后我想说。全家好像不是只有我一个人吧。阿姨是什么？阿姨是什么年龄的人？就跟妈妈差不多啊，六七十岁。六十岁。可是如果这个话是婆婆讲的话，我觉得我还可以理解。姨婆会不会就是？不是姨婆，是阿姨。因为婆婆不是婆婆。我一直在想，会不会是妈妈三子非一子？就是说，因为我每次回去都打手机几率比较高，而且刚好那一天我平常很少打，可是刚好那天我就跟他一起在做这个事情。然后刚好就看不下去，被看见。要需要社交的时候就要社交啊，也是啦，就是常会发现我们真的对，真的，一群人在吃饭的时候，大家全部都在打手机。你们现在都这样吗？你们六个如果在一桌吃饭，你们都在打手机吗？他不管有没有出去吃饭，他就是在玩手机，他的世界只有手机。所以他连跟你的朋友，他根本不跟我出去啊，他说我要在家玩手机。然后你们俩单独在家也是完全不聊天吗？是啊。那你回家跟他讲话的时候，他眼睛有抬起来吗？他就会这样子哦哦。然后有一次我就很像神经病，我就很愤慨跟他说今天发生什么事，然后很生气，我就也没有看他，因为我知道他也不会看我。我觉得整件事，你知道那很多机车，然后就转，然后就听到他说是哦，我想说哎。今天有反应的，就是他在讲电话。是哦，快点快点冲过去，攻攻攻！我攻大西瓜，我在跟你讲话。然后我以为他回应我，你知道吗？很感动。还我还一秒钟觉得说耶，我老公火起来了。就游戏可以告一段落吗？你说实话。小孩子来找我的话，可能会。你为什么不自己去找小孩？可是我会啊，我会告游戏。我时间会分得很好啊，小孩子我会陪他玩。他时间分得很好，但就没有我在里面。先生回家每一天，不管去哪里，先生回家看到太太的时候，太太都在看电视啊，这太可怕了。看，因为我是在看我自己的播出啊，很重要，没有理由啊。我是在检讨自己讲话。你每一天都有节目会播出你的吗？所以他每天在看电视，也可以看别人。张志芳他在看的都是自己的节目吗？大致上全部都是。所以他为了上节，他为了要看电视，就自己去上很多节目，然后就可以一直看电视。所以每次我练完回家都快十点多的时候，回到家就是看电视，跟抱着小孩子在那边。那个打开门的景象很沮丧哎，太太盯着电视看。那总比你总比他那边
玩，我比较沮丧吧。对啊，你要回到家是完全看不到人的，完全都不没有人在，然后自己在楼上面，然后自己一个人在床上拿了一个 iPad， 就一整天24小时在那边拿着不离开，吃饭带着，上厕所带着。对啊。好可怕！你说你老婆，然后小孩，我刚才是这样，我刚才不想讲，我说你们是他是24小时带，他已经完全放弃我了。所以他除了上节目会放下那个 iPad 之外，对。哎，我最近在想一个那种架子，不要想这件事，就是把它放在头上，然后放在床上，对，床上的，哎，就可以放到那边，他可以躺着，然后还可以挂那个地方看，是，所以这样。但你跟你说话就要把东西放下来，当然啦，而且至少一定要有夫妻一起看一部电影的时间吧。有啊，我有邀请他一起看，可是他不想看那个韩剧啊。不是韩剧，我说的是，谁要约老公一起看韩剧啊？我们是有的时候会晚上，比如说那个女儿睡的时候，我们会出去外面好好看一部电影，在外面看大荧幕。所以Parody，你拍 Kiki 也是不需要费力气，他随时都在那个状态里。对。他毛病多了，哎，你怎么讲？他的毛病太多，那个根本不是偷拍。先看洪百荣被拍到的画面。百荣姐姐，听您的老公说，你无时无刻都用手机，真的有这么好用吗？看到没有？吃东西还要打手机，你们知道在打什么吗？他在打乒乓球。刚刚在干嘛？对，你吃东西还要打手机啊？没有啊。啊，没事。我说百荣姐，你的眼中除了平板还有这电视之外，还有什么东西吗？因为他是学电脑资讯的，完了哭了，所以他对三 C 这种东西他非常。刚刚那画面好令人沮丧。对。会吗？真的，你真的要哭了吗？真的哭了，令人沮丧到哭了，好恐怖哦！你说你娶了一个太太，然后她把面包塞在嘴巴里，然后回去吃，然后你靠近她，她还一边含着面包说：“哦。”不是就婚姻就这样吗？很多人早上如果看报纸，他吃早餐看报纸也是这样。我爸爸以前也是这样，早上他就是一直在看报纸，然后一边。可是百荣是美女啊！好吧，对不起，我没跟你。有点过分哎，你因为百荣好像被问说在干嘛，说他有一点警戒心，说哪有、啊？没有，因为他大部分时间都在玩手机嘛，所以我大概一天大概花上10次以上，会跟他说你在干嘛。而且他有时候我觉得他如果妆容很好，做得很端正，然后这样。玩我也谁没事会这边的质疑吗？对对对，现在很沮丧。可是真实的人生就是这样啊。就录进去，碰到阿姨说的时候，是因为达明说他是在忙一些事情，嗯，也许回人家的短信啊什么，你是在玩是不是？玩 Candy Crush 啊，太依赖手机，他所有东西都在手机上。我还蛮幸运的，因为我们家回公婆家是公婆在玩手机。哎，公婆很年轻吗？对啊，应该婆婆才30几岁，所以她很会用智慧手机。她也是玩 Candy Crush， 然后是头不抬起来的嘛。对，然后一直跟我说：“哎，丽婷啊，今年你给她永姐，这一关我好多天这样子，破不了什么。”然后有时候会去种那什么农场啊，养鸡养鸭什么。然后有时候时间一到，她就会忽然说：“啊！”我想说发生什么事，他说啊，我的羊要死了，就是会立刻喂羊吃饭，就其实婆婆也蛮疯狂。长辈从人生战场退出了，所以虚拟世界，虚拟世界也没有办法要求他们怎么样吧。所以我们张志峰才，张志峰是在青年时期，所以是遗传的啊。他有时候，比如说自己在玩手机，他在楼上，我在楼下，他不会说，哎，老公中午要吃什么？他用 A P P， 他直接从上面传。A P P 他。哎，等一下他吃什么？我心想，那人不就在楼上吗？然后我有时候还视讯他，就是我在楼上。对，然后用视讯我这样，我是要玩成这个样子吗？好可怕啊！我不知道你太太这样子哎。他非常依赖这些东西。可是是一种习惯。家里面所有的电器的东西，只要是可以看得到的、监控得到，他都会把它装起来，都是用这种电脑的。所以你不会出门了，还可以有摄影机帮你拍家里的状况，然后可以有。我们家也有，我们家也有。红白有买，可以看到的。我也有。你们3不5时就要上手机看一下自己家里。对啊，我在大陆在工作，我就是用那个来看家里面所有状况。对啊。他帮我安装，我根本不用管，因为三 C 手产品，所以是为了监督你。对。
不是互相互相，我们互相啦。对、啊，我爱他，关心他嘛，所以要看嘛。你怎么会讲那么假的话、啊？前几句是这个。可是他还是在玩啊，其实很多时候都会看，就看他在玩。而且你可以看到老公在哪里啊，像他的手机就有那个 GPS 定位。对啊，对啊，三不五时可以知道你老公今天到底有没有去露营这样。没有，尤其老婆迷了韩剧之后会更可怕。对，因为她看到《继承者》里面那些大帅哥，她回头再看她老公，你说怎么看得下去？他们腿真的好长，每一个都帅跟什么一样，真的会没办法回到现实，真的。你下次不要看了，你看《侏罗纪公园》。电影知道何为军中，张志峰无言以对。张志峰，你应该拍不到严丽萍什么？是。对啊，应该是拍不到。他听起来就是陶醉在电视机这件事吗？因为这主题，我就百思不得其解，我有什么坏习惯？我真的想不到我有什么坏习惯。你看电视的时候会失去语言能力吗？我不会，就还是可以讲话。脸部表情是呆的吗？不会，因为只要他跟我讲话，我会停下我当下的事情，因为我知道什么叫尊重。哎呦，明显。你这次拍 Kiki 是拍哪一类的？我告诉你，这种不用偷拍，就平常生活就是这样。对，我有很多篇，我是拿了一篇放出来让你看看，他就是这样。OK， 所以也是玩手机的吗？目前最不是玩手机，目前最大的坏习惯，因为我们有比百荣刚刚那个画面厉害吗？厉害，真的，我是觉得厉害，比百荣那个还厉害。对，厉害，你先看，我再告诉你为什么。真的假的？好看 Kiki 的画面。妈咪在哪里？妈咪在哪里？瞧，这是谁睡得这么熟啊？哇，原来是 Kiki。我叫她哄女儿睡觉。他每次自己都先睡着，然后女儿自己一个人在那边叫，来啦，妈妈又在睡翻了，还打呼。我说你不哄小孩睡觉就算了，怎么这个打呼还影响他人入眠呢？会有点过分呢、啊。所以妈咪在打呼。妈咪在打呼啊！你看你要哭了吧？来把眼泪擦干。我不要做这一件事。好可怜，什么人生？等一下，他小孩还会自己去煮饭，真的。对啊。我跟你讲，用嘴巴描述没有很悲惨，拍出来好可怕。我跟你讲，我本来有一篇比较长，有一篇比较长，三分多钟。那个是怎样？那是他呼到哈，然后女儿睡觉呼到这样。女儿被吵醒。你呼他，然后这样看看他。就走了。然后我一听，因为我有一个那个监视器，就可以看到女儿睡觉的时候是什么状况，所以我一看到女儿爬，我就赶快跑到那个杆子栏杆的地方，然后女儿就对着你哭。她一个坏处就是，她睡翻的时候是不是完全不知道世界发生什么事情？是不是很累？不是累，她累什么？就是屌给你看 iPad 看累了，好不好？累什么？累，根本没有在累嘛。可是顾小孩那是完全你顾吗？我顾啊，都我顾啊。没有啊，他把他自己拴在同一个栏杆里啊。对啊，那个是我们给小孩子围的一个，就围起来，怕他掉到床上。对，我们不给他用床，是因为怕小孩子掉床上。对，他还算有尽责，他跟小孩睡在同一处啊。就是，因为他跟女儿睡觉，两个人哦，他就是那种，反正他一睡的时候，他也不管女儿，女儿就开始乱，早上起来谁在哪里都不知道。就是各不会在同一个地方 ，OK。但是只要是女儿睡在我旁边，她一直都会这样的，她绝对不会是乱翻。不是，我觉得她太严谨，就是小朋友睡觉不是会滚嘛，然后她就会一直醒来，要把她再搬回来，然后她又睡，小朋友滚，她又再把她这样挪，一个晚上可能要挪二三十次，因为你这样很容易打扰小孩的睡眠。可是她就一直觉得小孩子应该要这样，就是要睡好。因为小朋友在睡熟了之后呢，基本上你要抱他的方式要很轻。轻轻的移到旁边，为什么不让他就在原地睡呢？对，为什么不？对，在原地睡是 OK。可是你有没有想到，小朋友如果今天你要是被棉被塞住了，冬天冷，那个被子他一拉盖住眼、耳朵或者鼻子，什么听闻不到，没有味道或什么样的。我跟你讲，潘老师是对的，那个是很危险的。因为如果小孩子，因为我们也是跟小孩一起睡，他如果滚到你旁边，你有时候大人睡觉你不知道，你手这样一弄，可能。把他头这样打下去，谁受得了？他就是一定要把他睡觉常常被我都跳起来了。他给过你小孩拐子吗？经常这样，没那次没有拐到小孩，刚好睡，小孩滚到旁边，砰！他打到你吗？没有打到我，我们刚好运气那运气，大家那天真的福报很好，大家都一直过去，真的刚好都有断气。他是会剁的，他
会跺很厉害，做噩梦那种。然后后来我昨天晚上发现，昨天晚上我女儿开始也会跺脚了，我想完了一定遗传她。那你跟你女儿相处的时间很短呢？不会啊，我在玩的时候她也在旁边，有时候爬来爬去。我会跟我女儿视讯。张志峰，你应该拍不到严丽婷什么，是吧？对啊，应该是拍不到。她听起来就是陶醉在电视机这件事吗？因为这主题，我就百思不得其解，我有什么坏习惯啊？我真的想不到我有什么坏习惯。所以拍出来不会，拍出来不会是令人沮丧的家庭生活。我不知道他拍什么，因为你看电视的时候会失去语言能力吗？我不会，就还是可以讲话吗？脸部表情是呆的吗？不会，因为只要他跟我讲话，我会停下我当下的事情，因为我知道什么叫尊重。哎呦，严谨哦，哇塞，好看严丽婷的画面吧。听说严丽婷小姐有个坏毛病，就是有清洁强迫症，我们来看看到底有多么爱干净吧。我说你啊，沙发上连半根毛都没看见，你到底粘什么东西啊？我觉得你很有生命力啊，这一段是不是？对啊，而且我想到清洁沙发吗？没有，因为他离开，他在吃饼干，然后离开，上面有很多屑。哦。然后反正那一根叫什么屑？磨什么随手粘之类都可以粘，就一直在我的四周。可是你先生说你表面上很爱干净，可是实际上不是哎。我很爱干净啊。他我觉得他是针对我吧，因为每次好像我回到家，他就拿着那随手黏就到处走，我走到哪里他就黏到哪里。他自己有把自己弄得很干净吗？他没有啊，我很干净啊，对不对？他从来不洗衣服了，衣服穿一穿不会洗，只有会洗贴身衣物而已。所以衣服是你洗是不是？他不会洗啊，他只要穿出去像露营这样穿回去他也不会洗啊。他就拿回掉回去了。这样穿回去有什么好洗？不是，对啊，这不会弄脏啊，对不对？可是你先生觉得要洗，是不是？就有什么好洗？我冷气，然后开车洗什么东西？这样可以不用洗了。那张志峰，你现在这一套回去，你就会立刻洗吗？我会立刻洗，因为打球的人可能觉得一穿就要洗。因为他很会流汗，所以他一定要洗啊。我就是很不容易流汗。所以你最久可以多久不洗？三个月。哦，多哦。就是可能买到现在都没有洗过，也有可能。领子的部分会不会油油的？不会，因为我本身就是一个很干净的人。不是，我懂，因为衣服没有臭的话，对啊，你洗它也是浪费水啊。你是爱干净的人都会有这种情况。如果去运动的话，一定要洗。可是像这种露营的衣服，但袜子会洗啊，因为脚。可是像你化妆的话，上面就会有粉哎。不会啊，我都穿很小心。可能张志峰本身比较容易发臭吧，所以衣服一定要留。对。因为有些衣服你真的回去把它挂在那边，然后喷一下那个熊宝贝什么什么就 OK。你现在是在唬我吗？是真的可以这样吗？真的可以这样。你喷的，然后把窗户打开，然后一下就很香哎，真的。因为女生不臭，而且有些衣服你都要送洗，你不可能每天都送洗啊。不做家事，所以你在唬我吗？没有，你每次都洗吗？我不知道，所以你衣服穿完就挂着就好了。除非当然是麻辣锅店或是烧肉店，烧肉店也有方法哦，你也可以不用洗哦，你就洗澡的时候把它挂在浴室里，然后你的水蒸气它就会把那个味道弄掉。为什么？把它挂到阳台上，然后吹一吹，然后再喷个熊宝贝就好了。是不是对？对，都可以。你怎么发现这件事的？因为就是想尽所有方法不要洗衣服。有一个东西很棒，我们家浴室有个那个铁的那种杆子，是专会发热，专门挂湿毛巾的。那如果你的衣服偏臭的话，你把它挂上去，一下就不臭了。加热？真的吗？真的吗？就是加热，热气蒸掉那个。所以可以放进微波炉吗？那请问如果我放在暖炉上，可以有同样？对呀、啊，我不知道，可是我就很喜欢那个厨师那个杆子。你们现在去卫生间吗？你们逃避洗衣服就是逃避洗衣服，我们还可以把它放微波炉头试试看。微波炉是加热啦，就有啊。微波炉真的，微波炉可以。他就放衣服放微波炉，我以为在蒸什么东西。真的很扯哎。我就说哎，这些哎，你们这个想出来，它是微波炉会怎么样？味道啊，为什么要放？它会产生加热，可是微波炉的味道就会没有。可是微波炉有时候里面是有食物的味道啊，对，里面是
他这个穿完呢，如果说比如说他譬如说身上没有金属的东西，嗯，那他回去他觉得不是很脏，然后他不要有身上那个味道，他就放微波炉微一下，一分钟之后回来又舒服了，还有冒烟的球，对啊，对，所以是男生大惊小怪就不洗衣服是不是？我们对啊，我们要洗啊，都不洗啊，不知道为什么你们。所以你看张庄，我不是最脏的，还好我们做，我很干净哈，我还是会洗。对啊 ，Andy 你坐过来，那小孩子你坐那边去了。你是讲真的可以吗？会不会失火还是？微波炉跟烤箱都可以。但是你的衣服不能有任何金属类，不能有金属类的东西，不然会爆炸。对，不然会爆炸。是最快最方便的。嗯，他又是上网去看。怎么会有这种东西？是，虽然我常在报纸上见到你，可是请不要为了用微波炉爆炸的方法出现在版面上。Kiki 行为举止超诡异，韩若妮全看在眼底。要吃卤蛋，然后掉那个蛋黄掉下去，然后他这样。对，我会把它弄到这边去。海带有豆干，还有海带丝，就是海带丝，波卡洋芋片。天，他不会把白沙发弄脏吗？就是会弄脏，可是变成我不吃，我就要一起。哎，老婆，你今天你运完东西坐在沙发上，很多东西食物直接拿来吃。东师傅，你除了打电动，然后洗个衣服也。还好吧，而且有什么好？就逼逼两下这样就洗衣服。对啊，而且老婆洁癖，你才是最幸运的。是不是？干干净净，谢谢。可是严丽婷，可是不能碎念。你刚才抱着小孩看电视，刚刚那是巧虎，他刚那段很感人，他还一边看一边有互动，说拍拍手什么的。对，会叫小孩一看，说这边脏不脏？会，而且我有讲一句话说，你看爸爸多脏，就是要让他知道说从小，从小，哎，你看不到黏呐。好像不应该同时贬低父亲。沙发上吃东西掉了一桌一地，这是应该的吗？应该的，你觉得这是应该的？好，应该的，应该不应该没关系。如果比如说你掉一个东西，比如说他吃卤蛋，然后掉那个蛋黄掉那边，然后他这样，对，我会把它弄到这边。沙发，不可能有人会这样做。你刚刚正在学一只狗哎。就是他不让你看到，譬如说我在厨房嘛，因为潘老师出来就要开始碎念我，然后我为了要不让他看到，你为什么把他捡起来？毁尸灭迹，然后等一下他走掉之后再来清理，不然他就会完全说你为什么一直要掉东西，怎么一直碎念碎念碎念，我完全都不明白 Kiki 的心情，真的，就是就是为了要防止他开始碎念。你要开始做很多的事情，不是不要念就好。你就举手。我不相信他们走之后你们会熟，他们不会熟，他就永远就在沙发上。对，没错，完全不会熟。你看还在地上，我才不相信他们会捡呢。蛋黄味，再摸着你的良心，你才不会把它找出来。蛋黄踢到椅子，不是，而且他要讲蛋黄，你这样弄它就碎掉哎。可是你手也没办法捡，所以你一定要去拿手，怎么可以捡呢？是我不要被他看见，那你知道没有什么？我们那时候谈恋爱的时候，他车子里面还有只大蜘蛛死在里面。我们有蟑，我们车上有蟑螂。我们也有哦。哎，这有什么好比呀？你们在讲笑话。我们也有哦。我跟这个还会讲笑话。我把它全部都讲出来。受不了了。他给我这个发誓，我受不了了。哎，蛋黄的故事已经很可怕。我的沙发上里面有蛋黄，有海带，有豆干。洋芋片，洋芋片，洋芋片，你可以回收一摊卤味。对，还有酸梅的那个纸，有，我们有，有没有？坐在这个，我是白沙发哎，他都在那个撕咔咔角里面，不然有时候你会发现他故意把那个东西塞进去里面，就说一下他，因为他看见他就把那个塞在那个缝里面，然后他也不拿走，眼不见为净，对不对？对，然后我每天擦着，我心想，好像里面怎么这么多东西？一拿说，哎呦，海带丝，海带丝。托卡洋芋片，天哪！他不会把白沙发弄脏吗？就是会弄脏，可是变成我不吃，我就要去吃。哎，老婆，你今天你运完动，你坐在沙发上，很多东西食物直接拿来吃，不用自己做饭啊。我很怕他，我很怕他。你在一大堆吃的，我就是很怕他在沙发上吃东西。我说求求你，你不让我在沙发上吃东西，因为你卫生习惯，不是他真的是洁癖到一种程度。我们家如果有客人来，不能坐白沙发，就他会发裤子给客人，因为他怕那个那是因为牛仔裤会弄在那个白沙发上清不掉，所以来我们家的客人都穿海滩裤，然后才能坐沙发。我跟你说，因为他也是切身，你看他们就是很夸张的啊。
我们那时候搬新家，然后拍手什么意思？我跟你讲，为什么？因为那天神韵来我家，他穿一条牛仔裤，很屌，哇塞，后面一只老鹰，哇塞，所以我说，哎呦，我的牙给你买新裤子，对呀、啊，哦，这样做完了，然后走了，我沙发上有一只老鹰，而且那个毛啊流太沙了，那是染色的，那个就是那裤子，因为五分埔买了一裤子，有时候你不能太相信，那种300多块钱那个老鹰会真的真的吗？对不对？你穿一次就在那边，沙发上有老鹰听起来蛮时髦的、啊，就在那边，而且隔壁还有海带。小钟来就穿那个红色的 T 恤，然后整个后面背变一个红色的，我那个沙发白色的。所以有一些家庭沙发的塑胶套不拆掉是有原因 的，对。不过没关系，常擦没关系。后来每次进来我一看，那种只要是有颜色，我就先发一个短裤给他。然后我教你哦、喔，你上次你跟朋友来不是要吃东西 OK？ 冬天也是短裤吗？你去买什么？你去买那个 baby 用的那种，它有一种。挂着这边，但他这边是这样，还可以接对对，哎，那个你给熟的朋友，像比如说韵哥啊那种啊小猪，谁要带啊？别熟一点，这样小猪来照带，太好玩了，就这样带。在那个吃东西的尾兜，吃东西对，至少他们吃，因为他喜欢家里买什么蚕豆酥啊，然后什么洋芋片呐、啊，你为什么都买这些容易碎裂的东西？零食不是都会碎？他也是这样啊，反正这种习惯多差，洋芋片打开吃两片放旁边走了忘记丢在这边。然后巧克力，我留给你吃。巧克力不是人家送一盒来吗？譬如说有好多种，哇，20种，这个我会，每一个各咬一口，每一个各咬一口回去。这个我要解释，因为那一盒巧克力你永远不知道你会吃到什么口味。你看，你看，我这一口味，那个不知道，口味我不知道，难道我要勉强把它吃完吗？不要勉强。对呀、啊。你要试试看是不是你喜欢的，喜欢的你才吃完。对，然后如果我正好咬到那个，比如说有酒的不喜欢，我就把它放回去。所以你说我怎么办？请问沙发底下那个蛋黄最后是谁收的？我收的、啊，因为我忘了，因为我每一天睡觉前一定会，我说的是对的，一定会那个，而且你说女生掉头发，然后那蛋黄是完整的一颗还是已经散掉了？散掉了。然后你们家的状况在你们家是倒过来，对不对？就是。你说你先生在现场做过哪些事都会留下所有的痕迹吗？对，你就是可以知道，你一进门就可以知道刚刚做过什么。比如说在沙发喝了红茶，然后剪了脚趾甲，因为指甲刀就在那里。哦，不是指甲屑，指甲屑在地上啊，脸就硬硬的啊。还是会有一些零散的在那。因为以为掉垃圾桶就都会喷到别处。对，所以我就要拿那个黏，就会知道他刚刚到底做过什么。所以那个黏就用来黏你先生所有留下的痕迹的。对，然后比如说洗澡，你踩到外面不是会湿吗？嗯。你自己要脚踩干或者擦干再走出去。干湿分离嘛。他永远就是会湿湿踏出去，然后你就会看到一堆脚印，哦，他刚洗澡了。真的。如果他杀了人，你很快就能够判断出那个。就很多血迹。听起来这两组是先生好像觉得自己比较高级的样子，是不是？就是我们在负责打扫那一部、啊。所以理论上他们应该没有被拍到什么破绽才对啊。嗯。破绽。百荣，你有拍到你先生什么破绽吗？破绽就是每天疲劳轰炸我的情节啊。所以你拍的时候他知道吗？他不知道。因为我想，他应该不会想要让人家知道，原来他是这么如此的碎念。你会不会做一个动作？比如说你在吃东西啊，你在吃东西，然后你老公说小心不要弄到身上，你手上很油，那你会不会这样？会，你就直接擦。然后他一直念我，我就很生气，我就干脆吃一吃，然后我就擦到他身上，反正对啊，哎，他手上是真的，比如说你吃泡芙，满手都是奶油，请问这样甜蜜吗？对啊，我就擦你这边嘛。这甜蜜哦，这是不是在撒娇？是，这什么撒娇？不是他平常自己。那你当下他这样做的时候，你有觉得他可爱吗？不觉得。可赖。不是，因为这两会生气吗？还是你就？我第一次会生气，不，第一次我不生气，第二次我不生气，第三次我就生气了。生气干嘛？他就知道我的点。你生气怎么样？就你换一种 T 恤。很久了，没地方擦。没有，我又直接赤膊了。不是，你怎么会有习惯性吃东西吃一吃，然后自己习惯性往身上这样擦？哎，你这么一个漂亮的女生，你怎么会这样擦嘞？她真的把衣服拿去微波炉烘。潘若妮坏习惯遭偷拍，还强词夺理辩解。他居然在我的厨房留底台上面洗鞋子。潘若妮，你完蛋了啦！很小，你这个肝病有问题的。你喜欢他开始说我蛋黄，到底是蛋黄可怕还是用？厨房抹布擦，你知道我家里面有没有碗？陈总这些事情都是我做。你为什么被拍到还在墙边？而且旁边有菜，然后你把抹布这样，因为我的那个洗手台。你为什么在墙边？
会有一些反射性说谎的一个对一个反应，对，就是因为有一次我们在开车的时候，我女儿就也是从那个椅子缝里头就拿了一条薯条，然后可能是已经一个礼拜已经都干了，然后小孩不懂就拿来吃嘛，然后他就从后视镜看说，哎，小朋友怎么有薯条吃，然后他就说，哎，小那个宝贝怎么在吃薯条，然后你反射性就说我刚买的，对，你一出门就这样，所以小孩把一星期的薯条吃下去了，吃下去了，对，因为你也没有办法阻止他说你不要吃，因为你刚买的嘛，那个逻辑是不合的。小孩长大可能会变魔术师，从墙壁拿出法国面包来。你硬生生就是看着你女儿把上个礼拜的薯条就把它吃下，因为你看洪百荣拍他先生拍到什么画面？扣缴凭单，哦，还有员工会这个要交工会的钱嘛？那你这个是要把它收好，你还是要随便放个地方，到时候小朋友一看，你随便一拿丢垃圾桶，不是麻烦大了吗？还有不要过期啊，过期会罚钱啊。其实维持家里的整齐是大家的责任啊，不是大家的责任，是变成大家好像住在样品屋里面一样。某一个人一直每天这样擦，这样弄，就是你呀。对啊，我都觉得累了，你们不累吗？你们听我这样每天这样念，闻不累吗？也知道你自己每天都在念哦。刚刚还吃到那个什么巧克力啊，什么都粘在地上，那个真的擦起来不好擦。还有关键，一个不小心，砰，滑一跤跌倒，很危险。阿全，你讲这件事情到底有发生过吗？也没有发生过，你在那边讲一大堆理由，然后在那边碎念。我说达明兄啊，你少念几句吧，你不烦，观众听得都好像有点烦了呢。他还在念哦，太精神了，他还在念哦。那这你比较严重，好吓人哦，而且他的音调都是一样的。对，不是，而且他有逻辑，他有起承转合。对对对对对，他说。他现在发完这一顿，然后就是关键呢，就上一个，然后再来说，万一呢，他又来了，对呀，没完没了。他不停的把他心里想的就说出来，他也不爆发，哎，就是你问他说你这样睡你有什么用，他也不会立刻去掀桌子，对，就继续念，继续念，就是你每天。我看这影片，我觉得我大概坐累了吧。做累就是反射动作一样啊！我一直想说你的为什么声音这么有磁性，原来是因为是你长期念懂长茧了，是不是？长茧就念太多变这样。对，我本来可以去做那个什么什么水果日报的记者。为什么？你偷拍那个，然后他刚才问我说你在干嘛？我说我在下载东西。达明，你在擦桌子的时候，他敢顶嘴，你是有想要生气，还是你不会生气？因为百荣比我其实会辩论，他逻辑性很强。OK， 那我会自己一直讲。所以刚才我们看到沉默的那几秒是发生什么事？你不知道语言了，一语塞对不对？对啊，你因为他反应很快，你还不知道想回应他，他又讲另外一个事情。所以他说。可是他说账单不缴会过期，这个你不是很应该要改正吗？有改正，有一直改正。可是有一件事情让他发生，停留在他的脑海里之后，他就会一直反复的念那一件事情。什么什么什么税单啊，干嘛什么来啦？对，罚单什么，就是都会有。好好分类，然后要处理啊。自带金有没有？就是，然后他就罚金，那他要管钱嘛？嗯，那有罚金，我就觉得为什么？干嘛要罚钱？嗯，有时候银行可以缴贷，干嘛？他又不要，要亲自。对，为什么？为什么银行可以转账？但是他也是，就是他所有的都是一张一张来我们家水电什么瓦斯。他能自动转账吗？他不愿意，他不信任银行。现在有改进了，但是因为我觉得有些资料我是不屑，我觉得。还是自己比较，你是不是怕人家多扣了你的钱？外流那些资料，他就经常把这些所有的。我觉得网络上可以解决一切的，你为什么不能？他没有危机意识。那你被骇客害到的话，就会那。对他也是一直常常念有这件事。我刚认识他的时候，他更夸张，他钱是不存在银行，他是现金都放在床底下。你们讲这个，那讲的全世界都笑到床底下。钱被老鼠吃掉，没有，现在已经没有放那边了，我现在都没放。我觉得 Kiki 发现这件事情，现在他要把蛋黄踢进去的时候，踢不进去，好有钱，有钱，
在里面这样。你不要讲这个，我现在没有放那边了，我现在放天花板上面。你干嘛不存在银行？他不是，因为我信任，不是不存在银行啦，我是觉得有些东西哦，就是还是放在自己身边比较保险一点。所以 Kiki， 你拍你先生的时候，这次拍的重点是哦，因为我其实制作单位打来说叫我偷拍的时候，我还蛮高兴的，因为我想让他看看，就是他一直念我那个卫生习惯很不好的部分。他也会碎念。但其实我觉得他的卫生习惯不好的部分比我更夸张，哪有？所以我就偷偷在楼下。你有拍到吗？我有拍到，而且我是守株待兔了大概五天，然后才被我抓到那个画面。对，潘若迪的画面，你看我们家的潘若迪，他每次都说他最爱干净，然后怪我一大堆坏习惯。你看他现在在干嘛？他居然在我的厨房琉璃台上面洗鞋子。啊，我说潘老师啊，就算你再怎么爱运动，也不要在煮饭的地方洗鞋嘛。你没看到旁边有一只拖把，他常常都也在我洗，他洗到一半的时候，直接在琉璃台上面洗拖把。而且还把鞋放在砧板上面。潘老师，你会不会太过分啊？我说人家怎么还吃得下饭呢？潘若迪，你完蛋了啦！等一下，你这个干净有问题的。你洗完要神经病啊！刚刚一直说蛋黄，到底是蛋黄可怕，还是用厨房抹布擦鞋可怕？而且太可怕。他做的时候有一种歇斯底里的状态，就是他擦得很干净，然后就把那个放在砧板上面呢。但是他最后他把抹布放回，好像是没有擦过。对，所以其实我们就会拿。因为哦，这个家里面洗碗的、洗手这些事情都是我做。那我呢，基本上我想说，因为那天很赶，要上课。那个切菜板后来就是砧板，太太会拿去切菜的。对。但是我刚刚不是把它擦一擦吗？你那不是，你那抹布擦过球鞋的不是一样？等一下。我是因为那天我很赶着出门，所以我只有在那边做这个事情。可是我每次回来想说，反正不是你做这个，你做那动作的精确跟安详的程度，有一种神经病的感觉，就是好像杀了人，你在那边弄尸体还是什么那种。美国杀人魔，小声，因为女儿在旁边睡觉了，在客厅那个地上睡觉，所以我就很小声的弄，我想说擦一擦我就走了。没有，你那个熟练度是看起来是你常常做这件事情，那个也不是什么很严重问题，至少我弄的还是很干净啊。其实有一点 over。太。而且他会在厨房琉璃台洗拖把，重点是你放砧板上就真的有点。你说刚刚那个拖地的拖把在那边，对，他在那边洗，而且有时候我里面都还有碗筷哦，或我洗菜都洗到一半，他就把我菜推到旁边一点，还在水槽里哦，然后他就洗拖把。你像你那抹布一定是有分嘛，比方说擦砧板，擦砧板，然后擦碗的跟擦地板都要分开。我觉得他的脑子有些地方是断掉的耶。就是怎么会那么爱干净的人会？可是他看不见的细菌就不算细菌。但是看得到的蛋黄啊、豆干啊这种的就没有办法容忍。OK， 对，洗拖把，我觉得这个应该每个人都会嘛。可是你知道，因为我每天拖地，在洗菜的，我每天拖地，所以那个拖把并不是很脏。你每天拖怎么可能会脏？因为拖地拖了，我洗每天从外面回家，你脚上的衣服踩在地板上啊，要换一下，评评理，要分。要分。你为什么被拍到还在墙边？而且旁边有菜，然后你把抹布这样。因为我的那个洗手台，你为什么在讲？你为什么不认错啊？好，我错。洗手台是可以摆动的嘛？我就想到把菜在旁边，还是会喷到，而且那菜有可能是要煮给小朋友吃。对，而且刚刚那个砧板上还有奶嘴跟奶瓶，算了吧。好，我错，对不起。拍到了，还要讲什么？张志峰冷漠对待，严丽婷有苦难言。所以你老公完全是用背影来跟你对话哎。没有，我是刚好练完球回到家。对。那时候其实我恼怒，可是我在偷拍，我又比较忍住啊。可是刚刚那段算吵架哎。有一点像吵架。可是，在你们生活中就不算吵架。没有，因为我都会忍耐，就借这个影片让大家知道我平常都在忍耐。你现在。要讲哦，好来。我跟你讲，很多事情是这样子啊，人就是没这个，我这个算是好，没关系，我这个算是我不 OK 嘛，对不对？但是你说，如果今天你健忘到把自己说我跟他出去，他把我丢在外面，然后自己忘记把我丢在外面，他自己回家，你说这是谁？我觉得他是故意的。他非常不是故意的，他跟我出去，我们是去
是 Costco 还是微风啊？微风。微风，我记得是去微风。他跟我说，哎，今天周围去买一个什么什么，说好。可是你逛你女生的东西，我说我不要逛。那我说你帮我买个刮胡水或什么就 OK 了。他说好，那你去逛超市，那我去微风逛。好，我就在超市等他们到这，我在超市下来等我。好 ，OK， 他去了。二十分钟之后，他突然发了一个 APP 过来，哎。老公，我跟你讲，我买了好多东西，我还买到你的刮胡水哦。你等下记得，你出门，我到快到门口的时候，你出来帮我拿东西。我手上拿了很多东西，我就打电话回答说，我说你现在哪里？他说在健身站，我快到家了。我说你叫我在门口，你叫我在超市门口等，我快到家了。然后我说哦哦，不是，我真的忘记了，我好像买了超市。哎，我买了很多东西。太没有存在感了。对啊，哇塞，他妈妈说，哎，你一定要到门口来接我，把我东西拿回去。我说。我在超市门口，我就一个，对，他电话就给我挂掉。他说过来找我，说你不要来找我，你自己回家那边再等我吧。严丽婷潘先生应该没有什么，他就是打电动嘛，是不是？我不知道，我有提供两段。Okay. 一段是打电动疯狂不跟我讲话，我怎么讲他都不回应。那另一段是他习惯很差的。好，我看是哪一段哈。那明天几点？明天几点练球？你衣服永远都不能放好吗？这不是我的柜子吗？等下是不是还是我折？我说志峰哥哥，衣服折好不是举手之劳的事情吗？你干嘛不就顺便折一折呢？你看你老婆有多无奈呀、啊！世上最机车的男人。跟我老婆太像，你们这个气氛，你知道他多？你知道我最讨厌一件事，就是我每次洗衣服，我拿出来的衣服永远是反面的。然后因为我就是要把它正面再翻过来，然后再晒。我觉得那样才是。你问他几点练球这些事，他是不是觉得很烦？因为我每天都会问，他就觉得为什么每天都要问？因为你老公完全是用背影来跟你对话。没有，我是刚好练完球回到家很累。刚刚是不是很烦？他一样是他要问。因为通常练球的时间，他应该都大概都知道。所以他问出来说明天练球几点的时候，你心里的 OS 是说，何必再问？因为他应该都知道了。为什么我问？可是你还是有勉强你逼自己发出一点点声音。因为我不讲话的话，我被他一直念了。可是他讲出来的语气很低沉呢。对啊。在我的柜子。而且是不是有一点点不想理他不理你啊？不是一点点，是很明显的不想理。他每天都这样。我觉得只要先生有这种声音发出，你就应该逝去的就闪吧。那时候其实我恼怒，可是我在偷拍，我又要忍住啊。而且他还有呛你耶。对，而且他还呛你，你说你东西为什么不放？啊、他说这不是我的柜子吗？对不对？那这……那你刚你后来又补了一句说，是不是还是要我整理？对啊，那他就没接了，他不理啦，反正他就是接不下去，但他就走。刚刚那段就算吵架哎，有点像吵架的感觉。可是，在你们生活中这不算吵架哦。没有，因为我都会忍耐，就借这个影片让大家知道我平常都是在忍耐。你是在？我其实可以跟他吵，可是我觉得夫妻就是……可是你会不会太咄咄逼人了？为什么？那如果他已经把衣服塞在里面了，那他就不想折，那你干嘛硬要帮他折？对啊，因为我看了就不爽啊。那是你的事啊。因为他塞得很里面，你可以不要看呢。没，因为我隔天一大早要出门，我还是穿那一套出来。那是他的柜子，他喜欢衣服反面，那是他家的事啊。你就承认你的错吧。我知道怎么解决了。好，你为什么不给你先生只要？回答是与否就好了，不要回答问答题。回答是与否，这是一个方法。你是不是就问说，明天早上还是十点练吗？他只要点个头就好了，你帮他节省力气。他已经话够少了。哎呀，不然你叫他发简讯算了。对啊，就直接发简讯就好了。你当初这样，他就知道他是沉默的人，你为什么要逼他？他有时候想聊天，废话连篇，好不好？我还不是要陪笑来，人家说哦是哦，那个球员怎么样呢？生活真的很辛苦。我所以到底婚姻要如何走下去？互相容忍啦，就是因为还是很爱啊，所以我会尽量。要不要给彼此一些分开的空间呢？对，就是各。你刚刚问那个问题，有非常好的答案。你说婚姻如何走下去吗？对，我觉得他们三对夫妇就给了最好的答案。他们就是继续再走下去啊，根本没问题啊！哎，这就是乐趣。对啊，所以恭喜你们，谢谢你们。好有勇气。